回来了。再见啊！哎，景逸，景逸，还生气呢？下班咱吃饭看电影去吧。我不去了。一直想看这个嘛，好不容易买到的。都过去这么久了，故事和结局我都知道了。就是有一群人上了一艘船，里面有个大小姐爱上了一个穷小子，两个人没幸福一会儿，船就撞上冰山了，那穷小子就死了。哦。哦，对了，我这2天去夜校报了一个班，准备好好学一下计算机。也给你报了一个，这是教材和资料，去不去看你吧。这个感冒冲剂记得多备一点啊。好，他们第一次到南方来过冬，这儿虽然不比东北冷，肯定不习惯。下午就安排。然后这个电热毯每家每户都要多弄一点啊。好的。这家有老人，记得床边啊、洗手间啊都要装扶手，然后尤其是洗澡的卫生间要装上那防滑的垫子啊。明白了。行，下午就找人来呢。行，办去吧。好嘞。好的，知道。我有2个消息啊，一喜一忧，你想先听哪个？赶紧说。一个是省二干的竞标时间下来了，就在下个星期。这个我知道，还有呢？还有就是，小陈做了几次化疗，头发掉了不少，你得做个心理准备。你要见着他，表情别太严肃，开心点儿。老大，你真的好好劝劝他。我都听说了，癌症不可怕，可以治，只要他配合治疗，再缓个10几20年没有问题。但他就是不听啊！我都打听了，现在国外有好几种药都特别有效，我已经找人给我弄去了。到时候我们都试试，我就不信他妈这病治不好了。你真的好好劝劝他，你让他看看这些书，让他好好看看。没文化还不听话。胖子，不是，你回来怎么不说一声？
新发型不错啊。我觉得也挺好的。来，进。冯东伟回来给你带点特产。来，周倩，来接一下。坐呀。中午好，观众朋友。中午好，这里是中央电视台新闻30分。你为什么不去住院？为什么要住院啊？哼，我以为这些骗骗萧琪也就算了，你也信啊？这都是骗人的，我扔了啊！我都跟周倩商量好了，等你回来，我就带她去马尔代夫。我从旅行社带了好多资料。哎，你就看这个，这海，见过这么蓝的海吗？湛蓝的多漂亮！还有这个白沙滩，我听去那儿旅游的人都跟我说，他们就会把这沙子带回来。是。准备好多瓶，我也装上沙子回来。哎，你要不要考虑跟我们一块儿去？我去干嘛呀？给你们当电灯泡？也行。那我就给你带沙子回来。放心，到那儿我就给你寄明信片，行吗？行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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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练练。哎呀，还有个事儿，我得麻烦你，帮我找个律师呗。我想提前立个遗嘱。别闹！我看小陈精神还不错，你把他照顾得挺好的，辛苦你了这段时间。徐总，我要加钱。加多少？你看到小陈的样子了？他每一次化疗完以后，一直吐，根本吃不下去饭，头发也是一把一把的掉。我就是这么看着他一步一步离死越来越近。我就是这么煎熬着的，每一天。你说我该加多少钱？我给你加1倍。我演不下去了。你别这样，你再帮我撑一段时间。我给你加2倍。你要多少钱，我都嫁给你。你除了钱，你还有什么？我有什么，其实不重要。我能做多少就做多少。其实，这个钢厂也是小陈的梦想。我每天都在跟时间赛跑。虽然我知道最后他不见得能看得到，我只要他开心，不管是什么，我都想给他。你这样做，你就是为了让自己好受点吧？其实不管我做什么，我这辈子永远都对不起他。
Yes, it's me. Is it? Good. Okay. But right now it's not a good time. What about next month? Yeah. Yes. Next month I will be okay. All right. Thank you for your understanding. Okay, bye. 我刚接了个电话，之前投简历的那家英国公司给我回信了，说要跟我见一面，安排在下个月上海。你还是给自己找了个洋主子。这话说的，咱们之前不都说好了吗？再说我也不会马上去的，我等到竞标结束之后才去。慌什么呀？我也不会拦着你。我知道早晚都会有这一天，只是没想到会来得这么快。我是接受的啊。你别这样，别总是什么都能接受。我知道你心里怎么想的，你可以告诉我。告诉你有什么用？告诉你，你就能不走了吗？也许呢，你说出来试试。我呢，对什么都不敢抱有期望，尤其是感情。我在意的，最终都会离开我，所以我不敢要求你，也不想。大家不着急，不着急，慢慢找。一个一个来，这树还绿着呢呀！一个一个来，别着急。在我们南方，搬新家就得吃汤圆，代表了团团圆圆、甜甜美美。来来来，吃汤圆了，排队。吉祥，来小朋友吃。来吉祥，路上辛苦了啊！这是老规矩，来一放手。二公一大家，别着急，一个一个来，一个一个来。一个来，别着急。哎，兄弟们，吃完汤圆就去小食了，不着急，大家不着急，不着急，慢慢找。都是你要贴着自己的名字。别着急，我们房间里都有热水，我暖气，大家都多吃。吃汤圆，你们还习惯吗？习惯，别错了，辛苦了，这边比较热。吃呢，吃不着急，都给你安排好了，这住的地方。小白，你要等会儿吗？我就不要了，我不要了。胖子，忙活忙活。好，那我们先过去。哎，好好。哎，你们。哎，徐总，哎呀，吴总回来了，这可不少日子。吴总，哎呀，够辛苦的吧？你怎么找到这儿来了？哎呀，找人还难吗？你这好多人都知道，听说你带回不少人回来，这怎么着呀？不收肥干了，该收人了。我也没想到呀，我这趟去沈阳没带什么技术设备回来，反倒带了一群人。但是他们之前都是在沈阳钢厂上班，个个都是人才。您找我什么事儿？哎呀，小雪，这样我这回去想了想，上次这事儿啊，分股份的时候想的不够周到。我说实话，我还是不想跟你分家。确实这件事情做的老大哥，我做的有欠妥的地方，我正式跟你道个歉。还是咱大家在一起一块儿做生意，这多好啊，是吧？小雪，要不这样，那个，我给老房打个电话，你们俩关系又好，这样，你听他这么说，喂，哎，老房，我跟小许在一块儿呢，来，你跟他说两句啊，你说啊，哎呀，
你听他怎么说。喂，峰哥。陈小雪啊，你先别说话，先听我说。我老大定好了这个时间打电话，非让我接，让我劝劝你，明白他的意思。股份我无所谓。你们呢，爱怎么定你们就怎么定，给我10%，给我1%都行。哎呀，谁当老大都可以，你们定好了，告诉我一声就行。哎，我不跟你说了啊，我这钓鱼呢。哎呀呀，上钩了，上钩了啊！不跟你说了。怎么样？我没骗你吧？吴总，哎，我跟您说实话，这个钢厂，我这次必须得拿下它。慢点，别烫着啊！这对于我来说太重要了。大哥，多吃2个啊！所以你也别怪我跟您争，跟您抢，我势在必得。不过以后我可以想办法补偿你，行吗？你打算怎么补？你想怎么补？我跟你说，不是你怎么补都行。这个钢厂，我真的不能让给你。来嘞，这个小朋友也多吃2个啊！这儿，来了，好嘞，慢点啊，别烫着啊！你放那儿吧，我一会儿自己铺。没事，我来。那天我跟胖子说了我们要去马尔代夫的事儿，他同意了，还说让我们回来的时候给他带礼物呢。所以啊，我不想等了，咱明天就去马尔代夫。明天？嗯。我最近发现好多事儿，比如说，我发现肖七其实挺能干的，我还以为这孙子离了我，一天起码闯10个祸还不带天黑的，谁知道他把安置的事办得还挺漂亮，这野猫也把公司的账弄得干干净净的，我就觉得自己好像没那么重要。再说胖子也回来了，所以啊，咱明天就去马尔代夫，又不用签证，机场买张机票就走了，就跟看电影一样。是的。你最近这夜校上的怎么样？徐白香让你去的？就不能是我自己想去的？这好好的，太阳怎么从西边出来了？妈，现在啊，人人都学这个计算机，好不容易才报上的名儿。就我们公司那名片都不用了，现在改用那个网页。然后小苏就在弄这个，他说弄这个能弄出一个全国级别的钢铁交易会。那你说我再不学的话，我不跟人交流不上了。就算不当个弄潮儿，我也不能被浪拍死呀。最近的觉悟有点高啊。是你们那个小苏教你的吗？跟你讲个事儿，就那个小苏啊，前2天我在公司的时候看见他盯着屏幕就在那傻笑，哎，我说这看什么呢？结果谈恋爱了，还说是什么网恋，你说好笑不好笑？网恋谈恋爱，那不见面能行吗？网恋怎么了？网恋是一种思想上的沟通，人家在精神上能够达到一致。起码人家是一路人，你谈那恋爱又比人家好多少？那谈恋爱他不见面，他能叫爱情吗？那你说什么是爱情？反正他得一直陪着我，这天天我看上这么个人，他围着我转吧。养一只狗好不好？哎，对不起，俺妈错了。你认为那爱情，那不叫爱情。什么是爱情？生物学上说得很清楚，爱情就是前10分钟的多巴胺，之后呢都是感情。2个人在一起，就得有共同的成长，相互的滋养，
还要找到彼此的价值。你之前信誓旦旦的说要整改你的那个霸王花，跟童小姐都谈了吗？准备跟他分了。啊？你说的对，妈。靠那什么多巴胺坚持不了太久，我忍不了，也改不了他，就这样吧。哎，你跟我说说呀，怎么回事？他就是这么说的。我不可能这样子讲的，我肯定不会。他说他明天早上就要去马尔代夫，我根本劝不了他。我怎么可能怂恿他呢？你怎么就不信啊你们？你给谁打电话呢？我给小腾打的。咱不是明天就要去马尔代夫吗？我想的是得跟他们说一声。为什么呀？我觉得太着急了。着急吗？啊。喂。喂。喂，老大，你知道吗？小陈马上就要去马尔代夫了，说是明天就要走，说你答应的。明天？看来他是铁了心要去了。那就让他去吧。去什么去啊？你们是不是疯了？他现在去就等于是送死。这可能是他最后一个心愿了。我们为什么不答应他呢？他现在这身体哪都去不了，只能住院。干什么？去医院。我不去，我他妈又没病，我去什么医院啊？干什么？拿被子裹完，让他着凉。周全给我叫过来！你这个叛徒！我不去，我不去！你去不了马尔代夫，你血小板还在太低了。我不去，必须去医院。等我，废话，等我回来好吗？等我回来，我一定去住。你等我回来，等我回来，我一定去医院。我住他妈1个月行吗？我不去。谁懂得我他妈不去医院？我要去马尔代夫，我要去马尔代夫！你他妈把我放下！别动啊！心痛的，周全，放进去！叛徒！我不去！别闹！我不去！我不去！你还想不想多陪我们几天？你还想不想看到那个钢厂？我们所有人都为了你忙得团团转，你能不能听点话？我求你了，我求你了。放得近点。稍事。
老冯，哎，进城了，大哥。呀，怎么田园生活过得不错吧？咱这不是好长时间没见了吗？聚一聚，您坐，您坐。怎么了这是？出一脑门子汗，来擦擦。谁找你不高兴呢？不是你主子局吗？说吧，什么事？听说你去见许半夏了，还答应给人家40%的股份，你把我当什么人？他问我以为你们之前说过了呢。这个许半夏可以啊，一声不响的从东北招来80号人，这事情是明摆着的。人家想一个人独拍这家钢厂，看不出来吗？你竟然去找他，你看他现在嚣张成什么样？上次我们几个人舔着脸去找他了，他怎么对咱们的？给咱好脸色看了吗？老邱，您说话咱别阴阳怪气儿。我没阴阳怪气。老邱，我是去找许半夏了，但这是钱逼的呀。如果我们仨钱够啊，能够拿去竞标，我何必去找他呢？再说了，如果大家能够合作把这个钢厂拿下，这也不是什么坏事情吧？看来我也是起不到什么作用。才知道你起不了什么作用。大哥，我这人说话不好听，你别介意。如果你现在还拘着个面，想把所有人都拢在一块儿，一碗水端平，没有可能了。你别回头一会儿一个巴掌，一会儿一个甜枣的，好人都你做了，你寒的是我们的心。这些年跟着你，别说拍沈二刚了，连沈二刚的门我都进不去了。那要这样的话，哎，我也别烦了，我跟冯玉一样，归隐田林算了。你去呀！哎，老乔，在这个节骨眼上，你说这种废话有用吗？你就直说你对钢厂的态度，你想拍不想拍？你不想拍，那我现在走人。我还不跟你这废话。不是，消气儿，那个咱都是自己人，咱有话啊，心平气和的说，好不好？老邱，大哥，别着急，你先坐下，咱们聊天呢。你先坐，你先坐。没事，自己能坐。大哥，我真的是想跟你把这钢厂拍下来，然后把它做大做强。我这不是着急吗？你看把我给急得语无伦次了都。先说正事吧。哎，对，说正事来。是这样啊，这次竞标是省里选人，说白了就是要看账面上到底有多少现金。你也说了，许半夏从东北弄来100来号人，这是下了狠心了，把身家性命都赌上了。既然组了这个局，咱就一块能够好好的商量该怎么样的往下走。老冯，要不你先表个态。之前啊，小许是找过我。我说真的啊，真要是说弄钢厂，我肯定跟着你们。那你们是行家呀，但是咱得说说，咱现在得凑多少钱？他现在可不是跟咱去进废钢那个许半夏了。我给这许半夏算过一笔账，他那国外进废钢的那条线一直开着，他是这边挣钱，但是他那边呢，他要扩大生产。我估计他手里撑死了3000万现金，咱再算上，他可以从银行高额度的贷点款，1000万，这是4000万。这个人的性格我分析过，他是个扮猪吃老虎的性格，对吧？再给他多打上点，他也就4500万到5000万之间。如果我们手里能够拿出5000万到6000万，这事儿准成。这一年呢，我也没干活，我就500万，多了真没了。你能出多少啊？1700万。老邱啊，你觉得你是真能骗了我是吧？1700万，就你那开瓶厂的流水都不止这个数。你要不想多出，你就直说。大哥，连你都说了那是流水啊！这些年我这厂子上上下下更新设备，花了2000多万，这你都看见了，还有人工啊、杂费，这都是钱啊！我是把货的预付款我都给你加上，才凑出这1700万来。老房子到了头了，他的情况咱们也知道。你如果再不加把劲儿，老邱，这个事儿就应了你那句话，那就算黄了。老邱，你再想想办法，真的，
实在不行，你跟我一样，你把厂子卖了。说什么呢？卖什么厂啊？我还没离婚呢。大哥，真的你要信我，我现在对天发誓，真的，我真是没钱了。我要有钱，我全掏出来。要不然这么着，我去问魔老，看他手里头有多少钱，有多少我拿多少，我出2000万。你总得给我留点钱吧，我孩子还在英国上学，我得给他留点生活费吧。没了。你可真是求逼亮。没了。那你那意思，就剩下的窟窿就我补了呗？行，再怎么说我也是个当大哥的，就这么定了。剩下这3000多万，我想办法，就是拼了命，我也把它给弄来。大哥，跟着你踏实。周总，能聊2句吗？好。有事啊？今天我又把小陈送医院去了，估计时间不多了。你也知道老大跟小陈的关系，我是真害怕小陈走了，老大会受不了。我早看出来了，我老大喜欢你。他这次从东北回来，明显看着比以前软多了。他以前什么样？从小过得就苦，他妈走得早，他爸也不待见他，所以很小就搬出去了。幸亏遇到了小陈，2个人相依为命，把该吃的苦都吃了。所以你必须对他好。谢谢你跟我说这些，我会的。最近越来越发现，人活一辈子，能陪爱的人走的时间越长，才更有意义。比如小陈，他真要走了，我才发现浪费了这么多时间，才后悔没陪他好好旅个游，好好疯一把。现在只能用这种自私的方式把他留下来。人有时候就是这样，离开了才知道珍惜，失去了才知道后悔。怎么样？有好转吗？
遗传类的血液病，发病因素很多，也很复杂，一句话说不清楚。虽然现在医学比较发达，但是面对他这种家族式的功能性缺陷，还是无能为力。我给你倒杯水。那还有多久啊？你这个问题，作为医生没法说。据我的经验，短则1个月，长则半年。小陈他还很年轻，我看他精神状态不错，但是你要做好准备。这么多年，我一直忙着赚钱，赚钱，连我身边最亲近的人都给忽略了。那年冬天，我去捡肥皂，就他一个人守着队长。那时候工地也没有钱，他什么都没跟我提过，从来都没有怨过我。问他什么，永远都是没事儿，没事儿。都是我害的，都是我害的。他维持到现在已经很不容易了。像他这种遗传病，是避免不了的。要不是那一次你摁着他过来做检查，结果一定比现在更糟糕。我上医学院大一那年，我没有解剖课，很多同学不敢下刀，要不然就是一下刀1个月吃不下饭。但是我没有，因为我知道，人死了，他只剩下一身肉了。所以我们活着的就应该好好活下去。洗澡，你回去吧，这里我看着。没事儿，我看着他就行。你有什么需要的跟我说，如果需要钱的地方也告诉我，我给。嗯。关键是这些细节，先别说了，等我回去再说。每一个文本都要落实。高会长啊，你好。吴总你好，你好，好久没见了，可不是嘛。有什么大事儿啊？还劳您大驾光临。哎呀，真是打扰高会长了。高会长，那个我过来啊，就是关于这个沈二刚谢谢竞标的这个事儿，我想能跟您请教请教。这沈二刚竞标啊，条文规定的很清楚，而且呢，我们也有一个专门的部门负责对接。哎，让小张给你介绍。不，那就不用了。哎呀，嗨，我这
之所以这么冒昧的跑过来，这个有些事情我是想跟您面谈。胡总，不好意思啊，我5分钟之后啊还得出去一下。那我抓紧，就是沈二刚竞标这个事儿，我还是想跟您商量商量。这件事情呢，就是公平公正，咱们私下不太方便再说什么了。对，那个，高科长，你看，高长，听说呀，您喜欢喝茶，我呢特意让我云南的一个老朋友搞的普洱，想让您品尝品尝，也不知道适不适合您的胃口。高科长，咱们也是多年的朋友了，您就给我交个底，您告诉我个标底，还有我需要准备多少钱，这样能够顺利的拿下沈二刚。注定的相遇离散，不惧过往，不问来路，不曾道过一句晚安。注定的命运多舛，不断曾经，不语将来，时间对谁也不手软。像草儿一样，风吹吹就长大了；就像花儿一样，雨停停就绽放了。时代的一束光，打在人生的海平面上，如同望远镜般，照见远方的风浪。理想的一面墙，横在爱恨的对立面上，如同放大镜般折射内在的向往。四野蛮荒，牵一马离合悲欢，修罗列场，春生夏长，劫后生喜怒哀乐，勇闯勇往。时代的一束光，打在人生的海平面上，如同望远镜般照见远方的风浪。理想的